喝酒他说了算。欢迎来到喝酒他说了算，我是苏仲。那今天很高兴我身边这位是帝亚吉欧的品牌大使 Alex 是老朋友啊。那今天大家可能可以从声音上感受到现在是老雷滚滚啊，热闹非凡哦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等一下这里就要举行塔利斯克40年威士忌的上市发表会。塔利斯克40年，这是相对比较高年份的产品哦。那海岛威士忌出到这样的高年份，其实并不多见。那我们就请 Alex 来跟我们介绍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迪亚酒的单一麦芽会所。那刚刚苏仲有讲啊，我们今天最主要是为了这支非常高年份的 Talisker 40年。你刚刚说，其实真的海岛的 Whisky 啊，通常都比较少看到用这么高年份来装瓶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真的是屌啊，就是厉害就对了，就厉害啊。好，那当然了，你说现在在苏格兰呢，高年份的酒真的是越来越少，其实也不真的很少。那在这些高年份呢，能够把它拿来装成单一麦芽的话更少。是，那我们这一次呢，它给40年是我们 OB 里面呢，最高年份的一支酒，就是 Talisker 比较最高的，最高的。OK， 以 OB 来讲，是。那 Talisker 这支酒，我相信只要会喝苏格兰 Whisky 的人呢，很少人不知道这个品牌。它是在 Sky 岛很长一段时间呢，唯一剩下来的酒厂。是，早期大概总共有8家合法的酒厂，那全部都关掉，就剩下 Talisker。那它也被称为烈酒之王哦，是。那这次呢，能够找到这么高年份的桶子来可以装成 single malt， 真的也不是很简单，真的很难看得到。而且这支酒呢，我们是用50%的酒精度装瓶，算高酒精度。这么40年，然后50%的酒精浓度，对，然后是以强烈个性著称的海岛威士忌。Yeah. 哇，那这个听起来非常期待啊！对啊，其实我对 Talisker， 印象最深刻，就是因为它是我最喜欢的单一麦芽威士忌 ，OK， 酒厂。好，对我来讲 ，Talisker 为什么会那么出名？因为它不只是有岛屿的风格在，它也带了很多高地区的风格在里面。那它本身酒厂做的酒呢，通常都会有一点所谓的胡椒味 ，OK，pepper 的味道，新香料的气息。对，然后呢，海味也很足 ，OK。它的泥煤、它的烟熏不会像艾美岛做出来的酒那么重，是另外一种个性。对，所以它算是一支很 balance 的一支酒，你又喝得到岛屿的个性，又喝得到高地的个性。OK。那这次我觉得我们这品牌能够找到这么多桶可以来做成40年的话，很不简单。OK， 而且这一支很特别，这一支还做了一个所谓的过桶的动作。啊，它有过桶？过桶，40年的威士忌过桶。好，它过了什么呢？它过了阿蒙迪亚诺的。OK， 而且我们是跟一个历史非常悠久的西班牙的一个做雪莉桶的公司。Delgado Soledad， 哦，所以 OK， 好，它是历史应该说在西班牙算最悠久的一个做雪莉，其中一个最悠久。所以我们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高年份岛屿威士忌，这个非常经典的酒厂，然后再加上特殊的过桶，然后这个酒厂个性加上这些，哇，整个。你讲起来，我真的好期待，等一下快喝到，会不会很好奇？对，就真的很想要，很想要来喝一下。非常谢谢 Alex， 那稍待我们就来品饮 Talisker 40年的威士忌，谢谢，感谢，谢谢，欢迎来到喝酒他说了算了，我是苏仲，那今天真的很高兴哦，这个我们会喝到 Talisker 40年，那这个高年份的海岛威士忌，其实说起来就完全充满想象空间哦，你会觉得说。海岛威士忌经常是有比较有强烈的个性，有些海风啊、烟熏啊，这是经常出现的特质。但是高年份的海岛威士忌，它会是什么样子？我们来试试看了。首先，它
闻起来就很漂亮，它有一个，它那种海风一点咸味哦，其实是闻得到的。然后它是个酒厂经常具备的那种新香料，一点点胡椒，一点点香料的那种感觉还是很明显哦。然后想到这是40年的威士忌，你会觉得有点惊奇，就是哇，这个还是这么活泼，这个感觉就是好像这个人到中年，这个以后这个相当的年纪，还是有很棒的活力哦，很活泼的这种气氛，闻起来是真的是非常厉害。那我们来看看它喝起来什么味道。一点点香草，一点点塔利斯克本来就有的那种整个香气，整个新香料的味道非常迷人哦。然后它的水果香，可能因为它过桶那个Amontillado雪莉桶的关系哦，它有很丰富的层次的水果香，会一层一层慢慢的浮现，真是漂亮的威士忌。就是难得的好东西哦，就是你会看到高年份40年，这是 Tesco 这些年来最高年份的单一麦芽，也确实要感谢他们推出这样的东西哦，难得，然后非常非常棒的威士忌。我是苏总，我们下次再来喝其他的好酒。首先我要忏悔哦，品牌大使念得比较正确 Talisker。 那 Talisker 40年呢是非常迷人精彩的威士忌哦，高年份的海岛哦，然后这个高年份然后醇厚的酒，但是有活泼的个性哦，而且它是很特别的地方，它是过了 Amontillado 雪莉桶。 Amontillado 是一款特别的雪莉酒哦，它曾经在那个经典的文学作品，就是那个这个悬疑小说大师哦，一代宗师艾伦坡，他有一篇短篇就叫做 Amontillado 酒桶，在那里面呢，这个充满了这种悬疑紧张哦，然后迷死人的 Amontillado 酒。那我这样讲呢，是希望你去把小说找来看。那如果找到，他有中译本啦，如果你找到艾伦坡的这个 Amontillado 酒桶的这个小说哦，然后呢倒上一杯塔利斯克40年这个过 Amontillado 酒桶的海岛威士忌哦，然后一边喝酒一边看书哦，那真的是再幸福不过了。